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36首《塞下曲·其一》，王昌龄著。塞下曲二首，王昌龄。祥林双溪江，不过萧关道，出塞休入塞，此去黄泥出河。将来有兵去，解阳射前路，木下又嫌疑。金瓜激流，1. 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